今天是战士寿田平剧补偿金发放的第一天，台北市台湾馆区门口一早就聚集了许多荣民。1991年1月初3，针对国共战争的时候，役满2档以上的国军官兵，政府开始发放战士寿田平剧补偿金。我们拿这个钱，我们年纪已经80岁了，等于做养老了。 国民政府前台了后，曾经有答应因伫返工复国了后，一当领出产地，但是后来因为无返工，改做发放补偿金，一直到今年立法院通过，不搁再发放。黄辉辉温暖人心的歌声，互伊红遍大街小巷。2012年1月初3，黄辉辉因为肺癌过身，享年58岁。一个歌者跟听者能够共度白首，这是天地间最美妙的故事。伊伫花旗歌坛有非常重要的地位，歌声使人怀念。过身了后过长工，得到金曲奖特别贡献，甲金钟奖特别贡献奖。